好，那对打鼾来讲，基本上我们现行的社会里边，大家都很忙。那我们有什么样的方式，在我们在医院里边做比较积极的或侵犯的手术之前，有什么样的保守的疗法？首先，我们都会鼓励，第一个是减重。减重的话，因为在我们瘦的人，我们的呼吸的空间可能是这样，胖的人变成这样，所以胖的人他的呼吸空间变成圆圈状的时候，你叫他侧睡是没有功能的，因为他不管转哪个方向，他的面积是一样的。所以第一个要减重从这样变成这样，那侧睡就会有帮助好，所以第一个要减重，但这也是目前最困难的事情。减重能够达到效果的，可能不达到10%。那么减重要达到改善疾病的一个功效的话，大概要减体重20%。如果说以80公斤的一个成年人来讲，他要减到60公斤，才能达到一定的呼吸道有这样很小圈的变成一个扁平宽状的，因为侧边的脂肪慢慢的退缩所以减重这是这里边最重要，但是也最困难的。那第二件事情是改善鼻塞改善鼻塞，比如说我们现在最常见用欧鼻质欧字鼻还是欧鼻质喷让鼻子收缩以后，我们能够减少，因为鼻子气流快速。物理性原理里边，我们气流经过一个狭窄空间，它必须要快速的通过。所以如果说鼻子空间变小，它就要用力吸气，用力吸气就会开始有这个呼声所以改善我们鼻塞，的确能够减轻一部分打鼾。虽然打鼾的震动是软腭跟圈永垂，不是在鼻腔，但是鼻腔是一个加重的角色。我们都有经验法则里面都讲到说，当我们感冒的时候、鼻塞的时候，那一天打鼾比较厉害，所以改善鼻塞是有帮助，这需要借助药物。但对病患来讲，最能够直接就是说，那我能不能改善我们的睡姿来减轻打鼾？的确可以的。那我们会以这个睡眠专科医师来看，我们是会建议侧睡，而且是右侧睡，因为心脏在我们左边，我们左侧睡压迫心脏会比较不舒服，所以右侧睡。那这个右侧睡里边，就是在受试者或病患会觉得最大的困扰就是有2个，一个就是我的睡姿不会稳定，因为我睡一半翻来翻去，所以我必须要有某一种装置让我的睡姿能够尽量固定在右侧睡。第二就是说右侧睡，我必须要有一个好的一个设施，让我的头不会压到我的肩膀，不会造成白天醒来手都麻的因为手一麻，我们就会不舒服，就会换了，我们睡眠的连续性也会被打断，所以我们才会设计出那样的产品，能够让我们有足够的弹力。睡觉的时候，我们这个头部是支撑的，我们不会去压到肩膀。我们有足够的装置，让我们迫使我们的头会移到一边。我们有足够的装置，让我们头不会滑到我们枕头外面去。所以第3个，也就是比较可行的是侧睡，因为侧睡的确能够减少软腭跟舌根塞住我们的这个喉咙所以在这个目前3个保留方式里面，其实也可以同时进行。我们要求病患去减重，我们现在都会建议病患从晚餐吃少下午去快走或是慢跑或是快走以及同时如果有鼻塞或特别是我们在台湾有1/3到1/4的民众有过敏的现象，我们同时给抗过敏的减轻鼻塞的药物，以及建议他右侧睡。所以我想保守疗法这3点，我们大概可以达到30% 的一个减轻的程度也就是说，不管是这什么样的人，如果说他能够有效的减重跟有效的去侧睡，以及鼻子呼吸顺畅的话，大概会有30% 的改善。也就是说，如果你打鼾能够，比如说能够8分很严重，也许可以减轻到5分中度的打鼾所以这些是我们的保守疗法里面能够达到的一个最大的疗效。但这里边困难的是减重
比较容易做到的是侧睡，特别是有其他的方式。药物有帮助的是鼻塞。我想在保守疗法大概是可以做到这一点。